中国高铁里程能吊打全世界，那么对于西方国家为什么不发展高铁？其实因素有多方面，下面我们来看详情。各位老铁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迷彩虎，我是虎哥。近段时间各国都在搞基建，菲律宾、沙特、美国、印度都加入到了这个基建队伍中去，并投入了上百亿甚至是上千亿。印度更是投入了1万亿卢比用于基建上。不过在这时就有人在网上做出了一个统计，发现在基建上其他国家都不如中国。仅计算高铁里程，中国达到了42000公里，并且还在持续增长中。而其他国家的高铁里程数加起来为38000公里，等于是全世界国家的高铁里程数加起来都没中国的多。但这也让大家有点奇怪了。虽然我国的基建水平是世界第一，但还没到吊打全世界的地步。为何在高铁这一块上就能吊打全世界，让全世界的高铁里程数加起来都不如我国？高铁这玩意儿，也就是在一些主要的大城市中有，并不像公路那样遍布全国。因此，我国的高铁里程总的上来说，对比铁路并不是很长。而即便是这样，也远超西方国家。由此可见，西方国家在高铁这一点上是真的不重视。对于为什么西方国家不发展高铁的因素，其实有着多方面在内。其中第一方面就是钱。修高铁可比修铁路和高速公路贵得多，毕竟这玩意儿的速度甚至能够达到350公里每小时，可不是那100公里就限速的高速公路能比的。因此，这就导致高铁建造1公里的成本就需要1亿。碰上山地等复杂地形，成本甚至能够达到2亿。这还只是我国的成本，如果是西方国家的话，成本更是翻倍提升到6、7亿，也不是什么问题。再加上西方实行的是土地私有化政策，高铁在建设的时候必然会涉及到征地问题。面对这征地补偿，那些西方人可不会就这么轻易放手的。因此就产生了钉子户，导致项目方最后不得不修改方案，绕过此地来铺设高铁线路。但这样一来，成本大幅上升的同时不说，还浪费了大量时间。如此一来，自然是没什么人愿意建设高铁了。而且这种基建项目一般都是政府承包，而西方国家大多实行私有化经济，政府的财政收入往往是入不敷出，处于财政赤字状态。美债违约的原因也是美国政府还不起这个钱的原因之一。面对修建高铁这么大的一笔开支项目，往往需要经过长时间的扯皮，最后还经常不能得到结果，这才让西方国家在高铁上的修建很少。当然，除了没钱之外，还有一个原因就是需求。以美国为例，美国的国土面积为937万平方公里，和我国相差不大。但是美国的人口只有 3.32 亿人，这导致美国的人口密度实际上很少，处于地广人稀的状态。如果修建高铁的话，即便是修了也没几个人坐，反而浪费了大量的金钱。并且美国等西方国家起步较早，几乎家家户户都有车，因此全国都遍布了高速公路，可以直接通过这些公路来出行。航空系统也较为成熟，机票价格十分低，人们可以仅花费几十上百美元的燃油钱就能完成两地的往返，没必要再花费这么大价钱去建造高铁。另外一点就是西方国家的国土面积较小，别看是一个国家，但很多国家还没有我国一个省的面积大。再加上西方国家的城市化率高，人口分布均匀，并不会出现人口频繁流动的情况，就那么点人，就更加没必要花大价钱建造高铁了。相反，我国就不同，虽然我国的国土面积大，但是人口也多，10几亿人口让一个省的人比西方国家全国人口都多。再加上我国起步较慢，很多基建是这几年来才完善的，特别是航空机票价格高昂，并不适合日常出行。大量人口挤在这些大型城市中，即便交通很发达，也会出现堵车的情况。因此在这时候修建高铁就很有必要了。
只有修建了高铁，才能让这些人口出行变得更加方便快捷，不至于产生交通拥堵的现象。当然，说了这么多，归根到底就是一点：钱。我国花大价钱修建高铁，是为了人民谋福利，是不追求任何利益的。而西方国家则不同，面对这投资巨大，甚至可能还会倒贴钱的高铁建造，这些国家的政府可没那么好心自掏腰包来建造。到时候政府的财政减少了，第一个受损的就是这些官员的钱包。再加上西方国家离谱的建造价格，英国的 HS2 高铁项目自立项以来成本就一路飙，有专家对铁路进行了评估，1公里的价格甚至高达27亿人民币。这么离谱的价格，即便是想建，那些西方国家也没这个能力建啊。